大家好，我是乔姐。在家呢，我是2个宝宝的妈妈；在外呢，我是一名10年经验的中医育儿师，专门调理宝宝疾病以及身体体质。这10年来，碰到过各色各样的大病小病，以及一些日常护理问题，甚至看到很多宝宝因长期打针吃药，导致身体变差，从小就变成了一个药罐子，心痛不已。对于带孩子方面，我可是非常有自信的，毕竟经验非常丰富，尤其是对付一些小病小痛、长期顽疾等等，我用一些传统中医方法，不仅调理好宝宝的疾病，还大大提高了体质。所以在我们那也小有点名气，身边的家长有什么问题都会来找我，我也会尽我所能帮助大家。每当换季的时候，很多小孩身体还没缓过来就感冒咳嗽了，很多家长们也都来问我如何调理，来问的人实在是太多了，有的我不能及时回复，所以今天乔姐一并在这里分享出来，方法也比较详细，家长照着做就行了哦。冰糖柠檬做法止咳、化痰、润肺，是温和，什么体质都能喝哈。1. 柠檬先用盐搓洗干净，晾干。2. 切片去籽，一定要去籽，不然会很苦的。3. 把柠檬放进炖中，上面铺上冰糖，盖好，中途不能打开的。4. 隔水炖足8小时以上，注意是隔水炖，不是干着锅炖哈。5. 出锅，炖好的柠檬是漂亮的深琥珀色，柠檬全浮在上面。6. 装进消毒好的玻璃瓶，不要用塑料瓶，容易稀释出有害物质。熬制的整个过程中不添加一滴水，熬制时间长达8小时以上，滴滴是精华。制作完成后，每天可以取1勺用温水冲泡给孩子喝，对于咳嗽有很好的效果。除了这个外，换季的时候最容易感冒了，来点冰糖柠檬泡的茶，泡喝又能止咳。方法是不是很简单？那大家开始做起来呀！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